12届海峡论坛19号拉开序幕，本届论坛继续以扩大民间交流、深化融合发展为主题，采取线上与线下相结合的方式开展各项交流活动。作为论坛的重头戏之一，第18届海峡青年论坛19号在厦门举办，吸引海峡两岸的知名学者、社团负责人及青年学生代表近300人与会，畅谈两岸青年的时代使命与融合发展。中国人民解放军东部战区19号继续在台海附近组织实战化演练，出动歼-16、歼-10、歼-11、轰-6和运-8这5种共计19架军机大规模巡台。东部战区官方微博在评论区表态：丢掉幻想，准备战斗。对于中国人民解放军东部战区此次实战化演练的目的性和针对性，两岸时事评论员苏晓辉、王峰、郑又平都有着怎样的观察与分析？美国副国务卿克拉奇在台期间行程满档，与包括蔡英文、苏贞昌等在内的多位民进党当局官员闭门会谈，但事后发布的新闻稿中却未见克拉奇留下只言片语，这透露出什么讯息？美国政客继续加码打所谓台湾牌，鼓动授权美国总统动用武力所谓防卫台湾，鼓励美国总统与国务卿访台。台湾社会如何看待美国政客的行径？台湾时事评论员王峰、郑又平为您深入解析。海峡新干线，两岸看世界，欢迎各位收看东南卫视《海峡新干线》。大家好，我是杨洋。9月19号，第12届海峡论坛拉开序幕。本届论坛继续以扩大民间交流、深化融合发展为主题，采取线上与线下相结合的方式开展各项交流活动。主会场设在厦门，福建省有关社区市和平潭综合试验区举办相关活动。作为论坛的重头戏之一，第18届海峡青年论坛19号在厦门举办。来自海峡两岸的知名学者、社团负责人及青年学生代表近300人来到现场共襄盛举，畅谈两岸青年的时代使命与融合发展。主旨论坛围绕两岸青年融合发展的机遇与挑战的主题展开，采用厦门主会场、台青分享、嘉宾主旨演讲，与网络同步连线北京、上海、广州、武汉、重庆、台北等6个分会场相结合的方式进行。3位来自武汉、广州和厦门的台湾青年分享了自己的故事，并邀请全国青年副主席、全国政协港澳台侨委员会委员霍启刚以及台湾著名时事评论员邱毅等嘉宾进行了互动点评。这个新材料、新能源，还有互联网，包括很多的现在对直播的产业，非常蓬勃发展。然后台湾青年来这边接受我们跟当地的业者合作，让他们接受培训去做发展这个产业。我觉得最好玩的地方就是它产生了一种融合，它可以让更多的朋友更快速的融入彼此的文化当中。所以呢，台湾的朋友也透过直播，他也能够来融入大陆的文化。那我觉得台湾年轻人他如果需要来到大陆的时候，最大的挑战我觉得就是融合，只要能够接上地气，我觉得它是很好发挥的一个舞台。海峡青年论坛自2003年创办以来，已成为两岸青年增进了解、凝聚共识、融合发展的重要平台。与会的台青也纷纷表示，海峡论坛的举办能够让台湾青年更加了解大陆，加强两岸间合作与交流。那我觉得海峡论坛是一个能够把大家统一在一起，思想在一起的一个好的一个聚会。那我也希望把这个海峡论坛的结果，这些所发生的事情，介绍给我台湾的朋友。我自己的感觉到就是，台湾还是有不少的青年，他很乐意的愿意到大陆来了解大陆的这个实际情况。我觉得这个海峡论坛是一个非常好的平台，因为它让很多的这个台湾朋友提前过来了解大陆的实际情况。并不像台湾媒体这个污蔑大陆啊，说着说大陆多糟啊，大陆多可怕，他看到的是一个很阳光、很健康、很有发展空间的市场。本届海峡青年论坛亮点纷呈，不但切中了当下两岸青年交流的热点和亮点，聚焦青年创业中最热门、发展潜力最大的网红经济和电商直播，并且本次论坛呢以电视节目制作的方式呢在多个网络平台进行直播，扩大了论坛在两岸青少年之中的影响力。东南卫视记者黄胜、苏维元厦门报道。9月19号，
海峡论坛首届两岸文创 IP 大赛颁奖仪式在厦门国际会议中心举行，现场公布了两岸文创人士的12件获奖作品，每件作品都创意十足。本次大赛以海峡论坛的海字 logo 为题，征集口号、吉祥物及相关衍生文创产品，于2020年8月中旬在海峡两岸同时启动。经过3轮评审，最终以直播连线评审的创新形式，决出海峡之星、新锐之星、创意之星、潜力之星等奖项。过来其实也是互相的交流学习，那在他们身上也看到了很多新的东西、新的理念。应该会让我更加坚信在这边创业的决心。大赛组委会相关负责人表示，文创产业一直是两岸经济合作的热点，共同的文化渊源让两岸在文创产业上的携手成为必然。我们希望说透过这样的一个比赛，让两岸的文创业者去参与这样的比赛，然后让更多的台湾青年在大陆有一个发展的机会，让他们的文创商品可以在这个市场投入这样子。活动现场，大赛组委会还邀请了两岸文创人士、参赛选手代表、专家学者、协会代表等进行圆桌会谈，就新时代趋势下两岸文创的新机遇、海峡两岸文创产业合作如何走向新融合等话题展开深入的交流与讨论。希望两岸青年文创工作者秉持守正创新的理念，将中华优秀传统文化与时代相结合，与市场相结合，与青年人的特点相结合，开发设计出更多的具有民族特色、时代特色、中国特色的文创产品，为传承弘扬中华优秀传统文化，为提升中华文化的世界影响力，为增强全民族的文化自信，做出我们文创人的应有贡献。再来关注，中国人民解放军东部战区19号继续在台海附近组织实战化演练，出动了歼16、歼10、歼11、轰6和运8这5种共计19架军机大规模巡台。此前一天，东部战区官方微博在评论区表态，丢掉幻想，准备战斗。中国人民解放军军机19号上午进行大规模巡台，12架歼16、2架歼10、2架歼11、2架轰6以及1架运8，共计出动多达19架军机。台防务部门称，台空军紧急派空中巡逻以及起飞战机升空应对，同时也以数次的所谓广播驱离，甚至采取防空导弹追踪监视。此前一天，台防务部门在其官网公布，当天上午有18架解放军战机出现在台海。有台军人士透露，其中12架从北面飞来的解放军战机全部越过所谓海峡中线，认为这是有计划性、针对性实战化演练。另外，台湾中时新闻网披露，解放军军机17号也越过所谓海峡中线，当时台军喊话，你已飞过海峡中线，立刻转向脱离。解放军飞行员则回应，没有海峡中线。台军人士声称，两边都没有情绪性对话，台军高层也去各空军基地巡回教育，提醒飞行员应处保持冷静，避免擦枪走火。此外，东部战区海军航空兵某部近日也组织多机种长航时跨昼夜飞行训练。18号，国防部发言人任国强大校宣布，当天起东部战区在台海附近组织实战化演练。稍后不久，中国人民解放军东部战区官方微博发文宣布这一消息。该条博文一经发布，立即获得微博网友的热烈回应，大家纷纷前去留言点赞，以表示对东部战区的支持。东部战区官方微博积极予以互动，在评论区发话，丢掉幻想，准备战斗。而在坚决捍卫国家主权和领土完整的留言下，东部战区官方微博回应称，中国的领土没有一寸是多余的，中国一点都不能少。针对东部战区此次台海实战化演练，军事专家宋忠平表示，此次演习密集度极高，而且都是实战性、针对性的演习，这是在为加强军事斗争做准备，可以随时把演习转化为军事行动，以解决台湾问题。好，相关话题我们来连线北京演播室的时事评论员苏晓辉女士。
继18号上午一小时内从四个方向逼近台湾之后，19号上午19架解放军战机大规模巡台。此外，东部战区的多型战机也进行了跨昼夜飞行。那么，您对于解放军此次演习的目的性和针对性有何观察？确实呢，我们会看到呢，这一次东部战区的演习是受到了各方的关注。那么从演习的目的来看呢，我觉得有两个重要的方面。第一个重要的方面呢，是针对近一时期美国不断的在对华政策上出现负面的动向，尤其是美国呢是频打台湾牌，那么加大了这个台海地区的紧张的局势。我们首先会看到的是，在近一时期呢，美国针对中国应该说负面政策的过程中，打台湾牌成为大家非常关注的一个方面。在美国政府的眼中呢，打台湾牌固然涉及到了两个国家之间非常敏感复杂的问题，是在挑战中方的底线和红线。但是从另外一个侧面来说呢，美国政府认为这样的一种动作应该说是见效快，而且呢成本似乎也不高。所以呢，面对美国政府当前的这一系列的负面的动向，以及美国国内的这样的一种比较危险的认知，那么现在呢，大陆方面呢必须以一系列的方式来警告美国，不要试图来制造一个新的现状，也不要试图挑战一个中国的底线和红线。所以呢，进行这样的一种演练，其实释放出的是非常清晰的信息，希望呢域外国家呢不要插手中国的内政，也不要再次搅动台海的局势。那么另外的一个方面呢，我们是针对台湾岛内的台独势力。大家会看到呢，在这个美国打台湾牌的同时，台湾岛内的台独势力呢是里应外合在进行呼应。这样的一种方式呢，其实呢会使这个祖国统一，会使台海局势都面临更加复杂的局面，是有更多的不确定性的。所以此时呢，从大陆方面呢，我们以这种演习的方式来向台独势力释放非常清晰的信号，警告他们呢不要浑水摸鱼。我觉得对于未来台海的稳定，对于未来祖国统一的前景是有非常大的助力的。所以这样的一种行动呢，应该说从信息释放的方面可以看出很清晰的这种底线和红线。那么值得注意的是，在台海附近组织实战化演练的同时，东部战区在其微博评论区以丢掉幻想准备战斗回复网友的热血喊话，颇有种打开天窗说亮话的感觉。您怎么看？我觉得是更清晰地表明了当前大陆方面的立场。首先呢，在我们会看到台海局势不断的升温，美国现在呢甚至有一种诱战逼战这样的一种态度的背景之下，大家首先要看到的是，当前呢不管是台海的局势还是中美之间的关系，其实呢都处于一种高危期。也就是说呢，在这个美国今年大选的背景之下，美国政府呢开始这个对华进行施压，无所不用其极。那么从这个政策工具箱、军事工具箱中不断地在拿出工具来。这个时候呢，从这个军事方面，美国的舰只不断地穿过台湾海峡，在这个台海周边舰机进行活动，以及呢美国的官员对台湾进行访问，一招又一招不断地在进行这种搅动的动作。那么同样呢，对于台湾岛内的一些台独的分子来说呢，他们也在模拟一种所谓的战争氛围。在此前我们注意到呢，台湾岛内的汉光演习在进行兵棋推演，那么推演所模拟的一个状态呢，就是所谓的这个解放军在这个台湾的西南进行演习，然后转而对台进攻这样的一种态势。那么这样的一种模拟呢，一方面在迎合美国对这个台海地区局势的搅局，同样呢也在故意的制造一种紧张的氛围，来故意把责任推向大陆的一方。所以面对这一系列的这种动作呢，人民解放军的这种军事上的动作，我们所释放出的信息强调底线和红线，也希望呢岛内的台独势力，也希望域外的美国能够听懂大陆方面的声音。那么同样我们会看到呢，在近一时期呢，台海局势在上升的这种过程中，大家呢也在判断在下一阶段会如何来发展。所以呢，亮明我们的底线和红线，告知呢不管是台独势力还是美方，大陆方面呢是不惧一战，也能够尽可能的威慑对手和一些这个进行搅乱的分子，威慑反华势力，这也使呢台海局势在未来发展的过程中可能会避免一些不必要的不确定性。好的，谢谢苏晓辉女士的分析与解读。本栏目由豪氏特约赞助播出，豪氏只用真材实料做好面包。同时我们要感谢月华不锈钢对本栏目的大力支持，帕生秀用月华。好，就相关话题我们再来连线台湾时事评论员郑友平、王峰。首先呢，我们请教一下郑教授，
针对解放军演练的行动，台空军18号罕见紧急起飞达17次之多，全天紧急升空警戒的架数可能打破了二代机成军20几年来的最高纪录。19号甚至采取防空导弹追歼行动。那么，对于台军方的紧张应对，您有何观察？好的，主持人，台湾军方最近的这一连串的这个作为啊，就是一种大内宣。它的目的，第一，他要刻意的去凸显中国大陆对于台湾的这种军事威胁的阴影，那么企图对台湾民众呢施以一种心理上的压力，让台湾民众去觉得这个要排斥反感。第二方面呢，他们呢其实是想借这个机会呢去凝聚岛内民众对于蔡英文当局的支持，所以呢他们不断的去用这种讯息去合理化他们挪用了大笔的台湾的卫生福利教育文化等等的这个预算呢去购买一些高价的不合理的美军的设备。尤其最近我们注意到美国一连串的宣布了几项对台的重大军售的事项，其中有一些事项实在是非常的昂贵，但是民进党刚好运用台军这一种宣传手法呢去对内交代他为什么要动用大笔的经费。但是我们也知道台湾的军方呢自己还晓得要节制，所以台湾的军方一再强调呢他们事实上呢是做了很多的这个自己的心理建设，而且台军的高层经常到军事基地，尤其是飞行基地去呢交代这些飞行员一定要冷静，要自我节制。为什么？讲穿了就是台湾的军方呢其实不断的要求要冷静，但是呢台湾的执政当局呢却是不断的要这个添柴加火，企图要把这个氛围呢炒作的更危险。我们注意到了中国大陆军方最近的动作都是实战性的、针对性的，而且密集度越来越高。换言之，看得出来，其实这一些动作也就是明确的在警告台独势力，你不要轻举妄动，因为如果真的要逾越了红线的话呢，那所遭遇到的这个结果呢，是灾难性的结果，而且对于台湾来讲是非常危险的一件事情。嗯。据法新社报道，美国国务卿蓬佩奥18号表示，美国副国务卿克拉奇17号起访台，大陆18号起在台海附近展开军演，是所谓的军事恫吓。他还妄称美方派代表团参加一场葬礼，而大陆却以所谓的军事恫吓来回应。那么请教一下王峰先生，如何看待美国政客这一主动挑衅之后又倒打一耙的丑恶嘴脸？我想美国的政客啊，他们是非常清楚之所以会造成所谓的军事恫吓这样的一个结果，完全是因为美国方面破坏一中原则这一个贸然的采取一个非常冒险的一个手段，打台湾牌来对付中国大陆所造成的一个影响。所以没有所谓的军事恫吓，只有军事吓阻。那我们非常清楚，台湾的这一个所谓的丧礼，它是一个民族罪人的丧礼，它是一个民族罪人。那美国也非常清楚，李登辉是一个充满争议性的人物，他可以不参加这个丧礼，可是偏偏用这样的一个理由派代表来参加所谓的丧礼，那必然会造成非常严重的一个后果。那现阶段台湾的紧张局势是美国利用台湾跟大陆之间最近一段时间以来的矛盾，尤其是台湾的执政者妄图亲美亲日来达成他台独或者是偏安的目标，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之下，如果任何的军事紧张都是针对这一个地区来搞台独、搞偏安的台独分子、政治野心人士，而不是针对台湾的老百姓，
所以我们可以看得到，虽然现在形势非常紧张，可是呢，台湾的民众却一派轻松。为什么呢？并不是，我认为并不是台湾的老百姓无知，并不是台湾的老百姓麻木不仁，而是台湾老百姓非常清楚，人在做事，老天在看，台湾的执政者造了什么孽，他们自己要承担后果。换言之，他们今天用台湾的悲情，用台湾的危机来垫高自己的政治的声量，垫高自己的政治的身价，事实上永远没有办法达到他们的目的。搞军事斗争的，搞两岸冲突的这些人，这些野心分子，他们所面临的灾难性后果就在不远的未来。好的，谢谢，我们稍后继续请教。下面是广告时间，广告之后继续关注新闻。欢迎各位回到东南卫视海峡新干线，本栏目由豪氏特约赞助播出，豪氏只用真材实料做好面包。我是杨洋，我们再把目光转向台湾方面。以参加李登辉追思活动为由，美国国务院副国务卿克拉奇17号率团窜访台湾，并于19号下午离开台湾。克拉奇一行在台期间，先后与民进党当局、经济、外事和行政官员见面，并接受蔡英文私人宴请，台积电创始人张忠谋作陪。据台湾媒体报道，美国国务院副国务卿克拉奇18号全天行程满档，继上午与台行政机构副职负责人沈荣金等官员举行所谓美台经济与商业对话会前会后，当天下午与台外事部门主管吴钊燮、台行政机构负责人苏贞昌会面。吴钊燮和苏贞昌方面在会后均发表新闻稿，声称希望持续深化所谓台美合作。但让台湾媒体感到惊诧的是，作为主角的克拉奇本人却没有就此回应任何一句话。18号晚间，克拉奇接受台湾地区领导人蔡英文的宴请，在蔡办随后发布的新闻稿中也未见克拉奇有只言片语。值得注意的是，台积电创办人张忠谋也受邀参加。台湾媒体观察，这应该是因为美国正积极推动旨在排除中国大陆的所谓重组供应链行动，芯片代工龙头台积电成为其重点拉拢对象。尽管克拉奇在台湾所有行程均未公开发表任何观点，民进党当局陷入自说自话的尴尬，但绿营政客和媒体却还在鼓吹所谓目前美台关系史上最好的政治泡泡。有不少台湾媒体和人士则清醒地看到，克拉奇此行背后是美国对台湾的算计。台湾世新大学兼任副教授桂鸿成18号在中时电子报发文称，美国国务院高层官员来台访问，显然是为升高对大陆的刺激。美国看准了民进党可制造所谓反中和抗中的氛围，还能利用台湾站在所谓新冷战的最前线，成为其对抗大陆的代理人，同时又可用些名目向台湾索取保护费或回馈金。桂鸿成感慨说，从这个角度看，美国对民进党的统战工作是成功的，民进党也得到了政治利益，但台湾人民所得到的却只是进口瘦肉精美猪和台海危机。继8月访台之后，日本前首相森喜朗9月18号再度以悼念李登辉为由访问台湾，第一时间赶到蔡英文办公室与蔡英文会面。不过原本传出会随行的岸信夫因为出任日本防卫大臣而取消行程。岸信夫在对外说明时特别提到，台湾是中华人民共和国领土不可分割的一部分。据香港中评社报道，台湾地区领导人蔡英文18号傍晚会见了日本前首相森喜朗。会谈中，森喜朗以日文对蔡英文说，日本新任首相菅义伟17号上午直接打电话告诉他，知道他18号要访台，托他转达对蔡英文以及台湾各界的问候。据森喜朗转述，菅义伟并说，如果有机会，期待能与蔡英文通电话。但现场中文口译却疑似漏掉了这一句话，反而是台湾媒体捕捉到了，引发岛内舆论猜疑。针对台湾媒体报的称，日本新任首相菅义伟盼与蔡英文通话，蔡办发言人张敦涵18号表示，虽然目前双方并无通话安排，但期待未来台日双方也能持续强化各项交流。
而此前一直被民进党寄予厚望的所谓有台人士，日本前首相安倍晋三胞弟岸信夫，原本也将随森喜朗访台，却因为入阁担任防卫大臣取消了访问。在18号的记者会上，岸信夫在被问及日本与台湾的防卫交流时，表达了慎重立场。他说，台湾是中华人民共和国领土不可分割的一部分，作为防卫大臣将遵守这一立场，妥善应对。19号，外交部发言人汪文斌就媒体传日本领导人有意与蔡英文通话一事回应称，我们注意到有关报道，已要求日方作出澄清。日方明确表示，媒体报道的事情绝对不会发生。好，相关话题我们继续连线台湾时事评论员郑友平、王峰。美国副国务卿克拉奇18号在台湾的行程满档，与包括蔡英文、苏贞昌等在内的多位民进党当局官员见面，全程未对媒体公开。但是媒体注意到啊，事后发布的新闻稿当中呢，通篇都是民进党当局的官员怎么说，未见克拉奇留下只言片语。那么我们请教一下郑教授，您对这个现象有何观察？为什么这个美国国务次卿克拉奇要这样子的低调，美国方面要如此的收敛呢？这里有几个原因可以去揣测。第一个，就是在这个次卿来台湾之前呢，台湾的涉外部门、民进党的执政当局以及他的议会党团早就铺天盖地的透过绿色媒体不断的在岛内宣传炒作，营造出来一个台美的经贸关系即将更上一层楼，甚至于放出话来说，这一次来可能就要去具体的洽商所谓的台美之间的双边投资协定，或者是未来有可能出现的自由贸易的协定。这样子的说辞呢，当然应该是造成了美国方面相当的不满意。第一，这个菜还没煮熟你就掀锅盖了，而且不但掀锅盖，你还指鹿为马，不断的去夸张的陈述台美之间没有错是可能会有进一步的经贸方面的合作，但是不见得会由民进党讲的这么漂亮。但是民进党为了要巩固他在岛内的这个执政基础，为了要迷惑台湾的民众，误以为说台美的友谊可以让台湾为所欲为，结果呢，弄巧成拙，美方反而变得低调收敛。而且我们必须说，这一次他来台湾，他不是没有政治上的目的的，也就是说，很明显的，从他去邀请的台湾的一些工商界的大佬以及代表，就可以看出端倪。首先，美方非常明确的邀请的是台湾的半导体、网通、电信的业者，还有一部分的工商团体的代表。我现在在做的动作呢，是开始做先期的铺陈，希望重组供应链，然后让台湾以及亚洲地区、中国大陆的周边国家里面的很多的企业呢，这个逐渐的跟中国大陆的生产供应链要脱钩。这个思维当然是完全违背了市场经济的原则，能不能够成根本就是缘木求鱼。但重点在于说，他来台湾大概也只想做出这样子的初步沟通而已。换这个人呢，来台湾其实就是来试水温的。这也说明了另外一个现象，就是台美之间其实互信度是不够的，默契度也是不够的。那么蔡英文当局呢，自己以为美台两边是一家亲，他根本就搞错了。因为在美国国务院的眼中，在美国白宫的眼中，你只不过是一个麦克笔的笔尖，哪里抵得上一张书桌？你只不过是一个棋子，哪里比得上下棋的那一只手？好的，谢谢。接下来是广告时间，广告之后继续相关问题的讨论。欢迎各位回到东南卫视海峡新干线。
就美国方面和民进党当局相互勾连的相关话题，我们继续请教台湾时事评论员郑友平教授。根据台湾媒体报道，美国共和党籍联邦参议员史考特近日提案授权美国总统动用武力所谓防卫台湾，鼓励美国总统与国务卿访台。那么您对美国政客频打所谓台湾牌的目的怎么看？台湾社会应该如何理性的来看待美国政客的行径呢？第一个，我们必须要提醒台湾的同胞，还有呢，提醒海峡两岸的有识之士，美国政客的这一连串的狂打台湾牌的动作呢，不管他的用意如何，他的结果会是非常危险的。也就是说，他会传递给台湾内部这一些分离主义势力、台独分子一个错误的讯息。也就是说，美国会全力挺住台湾，美国会全力的保护台湾，不管台湾做什么样的挑衅动作，美国一定会这个出兵相救。像这样子的错误讯息，一种假象，就有可能让台湾的民众呢误以为说，今天蔡英文当局所有的这一些渐进式的台独，乃至于未来可能出现的比较冒进挑衅的动作呢，都是可以被包容、可以被支持的。今天美国的精英呢，心中想的就是他们要赶快去遏制中国的进一步的成长跟茁壮，因为他们担心这个世界不再是由美国绝对的主导。而在亚洲这一块呢，美国生怕他在西太平洋以及在南海过去可以横行无阻的这一种优势呢，逐渐的流失掉了。他要搞离岸平衡，他要搞一个代理人的战争模式，台湾的蔡英文当局却是跃跃欲试，不断的投送了各种的投名状，就是想要加入美国的印太战略，想要成为美国的马前卒，甚至于愿意成为美国在第一岛链上的一个军事基地。蔡英文的这种思维，美国人当然心知肚明，所以呢，既然你要投其所好，那么他们当然就愿意把台湾建构成一个美国现在所讲的堡垒化的台湾。所以各位注意到，他现在卖给台湾的武器攻击性远强过防御性，而且数量品质都在提升。像这样子的做法是严重破坏了台海两岸之间的互信，也严重破坏了台海两岸之间的和平稳定的现状。那么他将来有可能让台湾进入兵凶战危的这个情境，可是台湾同胞并不知道，如同温水煮青蛙一样，到现在还被民进党的大内宣完全的迷惑掉了。那么蔡英文这样子的这种幼稚冒进的作为，是不是就等于把台湾民众带到一个危险的死胡同里面去？你不知道趋吉避凶，避免选边站队，你还要这样子盲目的押宝，而且呢配合美国的这个政客的音乐起舞，我们觉得非常的遗憾，也非常的忧虑。好的，谢谢。下面是广告时间，广告之后就日本前首相森喜朗访台的相关话题，我们继续请教王峰先生。各位回到东南卫视海峡新干线，我是杨洋。东南卫视台海资讯节目在今日头条和微信都开设了官方账号，您可以扫描屏幕左下方的二维码关注海峡新干线在今日头条开设的官方账号，扫描屏幕右下方的二维码关注海峡新干线微信公众号。就日本前首相森喜朗访台的相关话题，我们继续请教台湾时事评论员王峰先生。民进党当局炒作所谓的日本新任首相菅义伟盼与蔡英文通电话，您认为他的目的是什么？台湾网友质疑是不是有核污染疑虑的日本食品也要来了，您觉得网友为什么会有这种担忧？蔡英文心里面是非常爽的，因为又可以演戏了嘛，反正买单的又不是他。蔡英文那么有钱，可是买单的是台湾人民啊，因为前面有一个前车之鉴嘛，这个前车之鉴就是特朗普，大家还记得吗？特朗普刚上台的时候，台湾当局呢就播了一幕闹剧啊，就播了一个影像画面，就说啊，特朗普
跟蔡英文通电话，蔡英文呢乐不可支啊，然后呢就是那个通话的画面让全台湾的这个老百姓都看得到，然后呢让世界也公开了。那一直到现在大家有没有发现台湾开了这个支票开了大概将近2000亿啊，2000亿新台币的支票，请问特朗普那一通电话对于台湾不管是民生经济乃至于所谓的防卫有什么样了不起的伟大贡献啊？看不出来啊，完全看不出来啊，反而危机重重，反而美猪美牛毒东西都进来了，然后呢台湾老百姓在街头骂官员混蛋啊。第二点，核实会不会进来？当然会进来嘛，连毒牛毒猪都可以进来，核实有什么不能进来的呢？核实表面上又看不到什么毒，除非你拿一个盖格器去验它有辐射剂量，那人民上超市让菜场哪一个人哪一个老百姓会像核子专家一样拿盖格器去上街去买物品呢？不管是美国日本，你所有的毒台湾一定未来都可以买得到。为什么？因为台湾有一些爱做梦的人，爱做台独春秋大梦的人，这些人的台独春秋大梦如果不醒的话，台湾的老百姓当然就不免受到荼毒，受到美猪美牛核实的荼毒是必然的。好的，谢谢两位的分析与点评。想了解更多更丰富的两岸资讯，您可以扫描屏幕左下方的二维码，关注海峡新干线在今日头条开设的官方账号，扫描屏幕右下方的二维码，关注海峡新干线微信公众号。东南卫视台海资讯的节目365天带您直击新闻现场，欢迎您锁定每天午间播出的海峡午报和每天晚间播出的海峡新干线。获取更多音视频资讯，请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下载福建省广播影视集团官方客户端海博 TV。 今天的海峡新干线就是这样了，感谢您的收看，我是杨洋，我们下期再会。